接下来请您欣赏相声京剧拯救计划，表演者烧饼曹鹤阳。确实是唱。
平易近人，不要说平易近人就这样。花脸的这个角色呢，多半都是属于英雄人物啊，台上瓮声瓮气，比较勇猛。哎，台下呢稍微得文雅一些啊，所以教您就得是这样。哎，对了，哎，您的老师是叫栾云平。我们拜的是萨瓦迪卡，这反差太大了。说实话呀，羡慕你们说相声。啊，羡慕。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呀？现在相声的市场好啊。啊，说相声，哎，年轻观众特别多，与时俱进。哎，对了，啊，对于我们来说呢，啊，相声就是我们借鉴市场的一种效果。哦，确实是。为什么现在京剧逐渐的没落了呀？啊，没落了。哎，对了，啊，就是因为没有年轻的血液注入进来，抓不住年轻观众。哦，抓不住年轻的观众。哎，对了，我觉得问题不在这儿。有你这样的演员，京剧也必然没落。我们现在想的是怎么能让京剧更好。哎，你离开这个行业讨厌是不是？我们相声有句话叫相不由街，就您天天出门这样也好不了。怎么说话呢？没什么别的意思，我这是在说正事。啊，说正事。讨厌。阳刚一会儿讨厌，来不切，我有点受不了。后来我们就发现一个什么问题？什么问题？京剧的，咱说故事啊，啊，包括整体性，整体性太传统，啊，就意思老。对，也不老。你看郭老师最近那个新京剧《济公传》，那多火爆啊！你说德纲啊，哎，这个现在叫的都这么亲密了吗？但是故事啊，还是传统故事啊，就老故事。因为《济公传》多少年了？这个中国传统神话了。对呀，啊，还得新，从故事本身就得新，就内容得新。哎，对，唱法也得新。哎，那就不好完成。哎，谁说的啊？我们最近创作了新京剧。你们最近创作新京剧？哎，你们是您？我，您还有别人？哎，当然了啊，我们有一个京剧拯救小组，我是组长，我还有一个副组长啊。那我能问问副组长是张九龄先生？各位可能不了解，整个德云社就这两个人唱歌跑调。张九龄是副组长，你是组长。哎，对了，你们俩人拯救京剧。哎，是的，夺命歌姬组合拯救京剧。你们不是毁他来的吗？哎，我们还有成员呢。你要说有个陶云胜也行。哎，他就是我们的组员。京剧神徒陶云胜是组员。哎，对了，你俩跑调的是组长的组长啊。你们俩是不是把他架空了？什么架空了呀？不是，你们怎么拯救？写新京剧，内容上就新啊。有多新啊？问问你啊，汪汪队立大功新不新？这是京剧。哎，新不新？京剧汪汪队立大功，内容新不新？不是，他的是边水往事新不新？这有点太新了。哎，我都想象不到。京剧飞驰人生信不信？飞驰人生开车也能改成信不信？不是，他那玩意儿怎么唱啊？啊，戴安把这赛车大火车入库去了，放下那边，放下那边，放下那边，这是破车呀，好得了吗？信不信？太新了。前段时间啊，创作了一部新京剧，又有复仇者联盟。您是开玩笑？怎么开玩笑？复仇者联盟改，你甭说别的啊，京剧的各种行当跟人家就搭不上。怎么搭不上？全都搭上了。那我问你啊，啊，主演这牛去，雷神什么行的？雷神用的什么武器？锤子，铜锤花脸。雷神之锤就改铜锤花脸。哎，对了，美国队长，小生啊，啊，因为长得精神。哎，对了，绿巨人。绿巨人是两个角色，两个变身之前是小生啊，变身之后是花脸。您这玩意儿都这么严谨。哎，对，那你要这么说，黑寡妇肯定是旦角。不对啊，准确的说刀马旦。文武代表马代表。哎，对啊，那您这个分配行当都是通过外形分配。那当然。那哎，最火的钢铁侠一身铁皮，他算什么行当？他这个比较难，难。他属于是什么呢？什么呀？赛博朋克机甲老生。什么乱七八糟？这不胡编乱造吗？胡编乱造。赛博朋克机甲老生。哎，对了，哦，就是这些行当都有了之后呢，嗯，这个推进的时候呢，
也是有些困难。都分完了有什么困难？因为什么呢？啊，因为这个英语啊不好上口。别等会儿，别等会儿，您还惦记原声大碟？那听着原著吗？拿英语唱？对呀、啊，不行吧？人家京剧是京字京韵京腔京埋，你拿英语唱，那不改英剧了吗？什么叫改京剧了？本身咱们就尊重传统，英语怎么唱都没法唱啊！里边有这么一句经典的台词，什么呀？安托尼斯塔克回来了。我听这就不是味儿了。来、哎，拿英语唱。啊，英语怎么唱？稍微有点难度。好，来一来。托尼斯塔克 is coming back。推进呢、啊，我们这个剧本逐渐就成型了，哦，写出来。哎，我们为了尊重原著呢，啊，也发给了这个编剧，哦，让人家帮忙改一改。哎，对了，人家怎么说呀？给撕了，哎，给早就该撕了，这不胡编乱造。后来呢，我们又不放弃，怎么着？我们又写了一本新京剧，又改了一。哎，对了，啊、这回叫《哈利波特》。那个嘴里有爸爸，是爸爸，人家都知道叫哈利波特。不不不不不，一定是哈利波特。那为什么是波特？因为原著的版权太贵了。你们惦记黑着干呀、啊？啊，都不跟人打招呼，直接愣来、啊。下个礼拜日啊，就在北京的梅兰芳大剧院啊，上演京剧《哈利波特》。这回行，这回都上映了。哎，对了，你这报批审查都结束了啊？报批报的是色狼探母。哎，这个这不是诈骗吗？报的色狼探母唱哈利波特。哎，哈利波特，我就问问你啊，如果京剧唱哈利波特啊，你看不看？得看呀，多新鲜，比看猴值啊！哎，什么话？一旦我们要上映公演的话啊，绝对轰动了整个京剧界。对，京剧界的人都来揍你。来揍我干嘛呀？我就觉得胡编乱造。什么叫胡编乱造啊？行，哎，好，这样，咱也别废话了，不用介绍了啊。各位吹了半天了，说月底公演是不是？不用月底了，借这个机会给我们大伙儿唱一段，我们听一听，大伙儿咱欢迎欢迎，行不行？好，哎，展示展示。这位啊，对京剧了解还不是什么特别深，我又不是京剧演员。因为什么呢？京剧啊，一唱出来人忒多。多能有多？哎呦，忒多！哎呦，忒多！有多多？哎，比如说有一场戏 啊，叫《飞行课》，大家都看过吧？《哈利波特》里的那《飞行课》。对啊，54个演员，54个扫把。哎，这么大阵仗你见过吗？我见过啊，不就保洁开会吗？什么叫保洁开会呀、啊？各个客官那儿提着扫帚过来，来今儿打扫哪儿啊？人那是一场戏啊，戏名我们都有什么呀？侧耳听空中一声喊，怎么坠机了？什么坠机了？什么侧耳听空中一声喊是什么意思？这是我们没想好戏名的时候呢、啊，一般都是拿我们京剧的第一句当这个名字啊。好多京剧都有这惯例啊。哎，对了啊，哎，能唱两句不？那当然了。来，我们听一听。侧耳听空中一声喊，原来是马儿夫叫小真钱，魔法的扫帚起跨界，朝敌的恩怨要了断。哎呀，马尔夫这仨字一唱出来我就腻歪。所以说这部戏唱不了，人忒多。不是，那你这样，京剧都有选段，您随便来一个，我们听一听。找个人少的，人少的，对，人少的，那咱们就只能挑一出《哈利波特》里边的智斗。您先等会儿，什么智斗啊？智斗，对，智斗是传统老戏。什么传统老戏啊？什么新戏？就是别的智斗，谁都知道。新戏就是老戏。新戏哪个智斗啊？哪个智斗啊？不就是高庆嫂智斗阿哥一吗？不是。您这个是新戏吧？标庆嫂智斗阿哥一，口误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啊？标德嫂智斗阿庆一吗？不是，你别给我捣乱，我是口误。标嫂不是，阿哥一智斗标。
道啊？你们呢？我们是哈利波特智斗伏地魔，就借智斗这名儿是吧？对了，那你就斗一个吧，来了我斗一个吧。谁说的？你唱吧。我一人怎么唱啊？那你什么意思？您得帮忙啊。我京剧就会一点皮毛，哎，有点皮毛就够用。行行，你说能帮上忙，咱就帮忙来。行吗？各位，这么着吧，啊，分分角色吧，啊，分就好。来，来吧，分吧。您分吧，您分吧。别我分，您分啊。这有什么不好分？一共俩人，挑一个不就行了吗？谦让什么呀？是主要展示，又不是结账。结账就不谦让，行行吧，行，您这么说咱给人面子，您专业演员嘛，懂京剧。这样，您是主演，您来哈利波特，我来伏地魔，我来配角，好不好？你真的是有点，嗯，就是棒。我感觉你在骂我。你懂京剧？你懂京剧吗？我把主演给您了。谁是主演呀？哈利波特呀。谁？我演谁呀？伏地魔呀。不是，哈利波特跟伏地魔呀。我演谁呀？你演哈利波特。我不刚才说演伏地魔吗？你随便，你爱演哪演哪。不是，关键是什么问题？哈利波特是小生啊，小生。伏地魔是花脸。我哪知道伏地魔是花脸？这个脸花成什么样了？那鼻子都开叉了。你就说你演什么吧，我什么都行。我行当是什么行当啊？花脸。对呀，我得来伏地魔呀。你除了鼻子，跟伏地魔还挺像的。我得来伏地魔，你来伏地魔行，对不对？啊，您得来哈利波特，我来哈利波特，哎，科特，我哈利波特，哎，对不对？啊，这么着吧，咱们搭了桌子，搭桌子，哎，好，去威亚讲我来是吧？哎，桌子前面是前台，桌子后边是后台，啊，这边是上场门，这边是下场门，哎，对，行，相声规矩吗？这不是？哦，您还懂相声规矩是吧？废话，我是简单的给您化化妆，这怎么化妆？得区分一下角色呀。啊，行行，那您说怎么化吧？京剧《哈利波特》，你满意了？啊，《哈利波特》是吧？看我拿什么道具吧，你瞧瞧。这是什么呀？魔法衣。哎，人家都知道，这是那个兽衣，不是那个法衣。想好了再说，我可不穿啊。这法衣，法衣。哦，来来，不是，咱用这么正式吗？哎，一定得区分一下角色。哦，行，走。哎，啊。这玩意儿哪儿热呀？来来来，哇，这是我自己的眼镜。这样吧，扣，快别，多热呀，就这样。哎，戴，啊，就这样。哎，扫帚呢？扫没，这场戏没扫帚，咱不用急是吧？不用，行行好。然后这给你，这咱吃什么呀？吃什么吃？对着你的法杖，不是，这也太水了，拿这个我吃法去？对。这是你的魔杖，我就来他吧。哎，你搬一半给我。不是，这道具这么值钱吗？对，经费不限，我也不定，我也得有啊。那个法杖呀，然后，一波要死。那个您是小生的叫板会吗？小生是哪个？坐啊，是不是这个？那是花脸。我们先把您给提个醒。来，懂吗？懂吗？来，哎，我是这个叫。大。
来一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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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来往下说呀，我哪知道见过你就告诉我一这个。哎呦，你一句都不会啊。废话嘛，我哪见过这新京剧啊。俺哈利波特要与那伏地魔决一死战。哦，好，点重点了，决一死战是吧？哎，然后呢？然后您乐，为什么要乐呀？嘲笑你？不是，是为了表达自己的自信和努力啊。小声的乐会吗？小声的乐会啊。这是什么包袱？这是包袱吗，张老师？小声的乐不是偷笑。你们告诉我，小声的乐不是？您是什么角色呀？哈利波特呀。哈利波特是什么呀？正面人物。小声，我是花里小声的乐。哦，不是说。我以为你让我笑的。不要弄谐音梗。偷笑。是偷笑，我就不是傻子来了。不要偷感很强啊！小声乐是小声啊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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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那个。哎，行，你早说，我以为弄小声呢。什么谐音梗啊？开始了啊！来，呆呆呆呆呆呆。决一死战，后面我一叫你，这阵儿有一大段唱。
唱腔，我就好下来，就为了听您唱啊，其他都不重要，行吗？来来来，您唱，哎，咱从头来一遍，从头完整听。台那就乱拉，不听我呀，哎，您怎么唱着唱着衣服都解了，就是想迷惑你们。套手枪什么？击毙你！别吵了。